肺部有癌，咳嗽先知，出现5种咳嗽或暗示肺癌开始冒头。那天小李在朋友聚会上听说一个朋友的母亲2周前开始咳嗽，本以为是普通感冒，吃了感冒药，饮食也忌口鸡蛋、海鲜，然而病情并未好转，还越来越严重，甚至嗨出血丝。最后去医院拍片检查，发现右肺上叶有个5厘米左右的肿块，被诊断为肺癌。这让小李陷入深思，看似常见的咳嗽，真的可能隐藏着更严重的病因吗？1、肺癌与咳嗽的关联。肺癌是全球发病率和致死率最高的恶性肿瘤之一，每年夺走无数人的生命。然而，由于早期症状多为咳嗽等较为常见的呼吸系统问题，很多人容易将其误认为感冒、支气管炎等。统计显示，在肺癌患者中，大约 47%至 86% 的患者首发症状为咳嗽，这一比例高得令人担忧。可见，咳嗽的确是肺癌的重要预警信号。肺癌患者的咳嗽往往是由气道阻塞或肿瘤分泌物刺激导致的。当肿瘤位于气道中部，可能引起痰液堆积和感受器过度兴奋，使得咳嗽反复难愈。肿瘤还可以分泌前列腺素等炎性介质，刺激感受器，导致喉咙干痒，引发咳嗽。因此，当咳嗽久治不愈或者反复发作，病情加重，就需要引起警觉，及时就医。2、肺癌引起的咳嗽，识别5种特殊类型。1、刺激性干咳。这类咳嗽通常无痰或只有少量白色粘痰，并且频繁，难以缓解，即使喝水或服药也无法有效减轻，成为一种长期困扰。2、嗨出带血的痰。肺癌引起的咳嗽可能带有血丝或痰中带血，这种情况必须引起高度警觉，因为它可能意味着肿瘤侵蚀了血管或组织。3、持续性或加重的咳嗽。如果患者本来就存在咳嗽问题，却突然加重或久治不愈，尤其是吸烟者，持续2周的干咳在治疗无效的情况下更需要高度警惕。4、伴随其他症状的咳嗽、胸痛、体重快速下降、持续性疲劳等症状与咳嗽一起出现，可能暗示着更严重的潜在疾病。3、咳嗽时的饮食管理，何时忌口，何时无需忌口。在管理肺癌患者的咳嗽症状时，饮食调整也显得尤为重要。传统观念中，很多人认为咳嗽期间需要忌口，比如避免食用海鲜、鸡蛋等发物，但这种观点并非完全正确。实际上，根据现代医学研究，并没有确凿证据表明这些食物会加重咳嗽或影响肺癌病情。首先，对于患有咳嗽症状的肺癌患者，保持营养均衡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营养不良会进一步削弱身体的免疫力和抗病能力。因此，在日常饮食中，应该确保摄入足够的蛋白质、维生素和矿物质。优质蛋白来源如瘦肉、鱼类、豆制品等，都是推荐的食物，可以增强患者的体力和抵抗力。此外，饮食中的水分摄入也不容忽视。足够的水分可以帮助稀释痰液，减少咳嗽的频率和强度。建议每天摄入至少8杯水，同时也可以适量饮用一些清淡的汤类，如鸡汤、蔬菜汤等，有助于舒缓喉咙的不适感。4、实用建议：日常生活中如何管理咳嗽？管理肺癌引起的咳嗽，除了饮食调控，还需要综合考虑生活方式和环境因素。以下是一些实用的日常管理建议，旨在帮助患者有效缓解咳嗽症状，提高生活质量。首先，保持居住环境的空气清新是关键，定期开窗通风，使用空气净化器，避免室内空气污染，有助于减少呼吸道刺激物的存在。对于花粉、灰尘等过敏源，建议患者佩戴口罩，尤其是在外出时或清洁房屋时，以降低诱发咳嗽的风险。其次，保持适当的湿度对于缓解咳嗽非常有益。
过于干燥的空气会使呼吸道黏膜变得更加敏感和干燥，从而引发或加重咳嗽。因此，可以使用加湿器来保持室内空气湿润，特别是在秋冬季节或气候干燥的地区。适当的休息和充足的睡眠同样重要。疲劳会降低免疫力，增加咳嗽的频率和严重程度。因此，患者应确保每天有足够的休息时间，并保持规律的作息，避免过度劳累。同时，日常生活中应避免暴露在强烈的气味和化学物质中，例如香水、清洁剂、油漆等，这些都可能刺激气道，导致咳嗽加重。患者在选择日常用品时，应尽量选择无香型和低刺激性的产品。5. 心理健康的支持，应对肺癌带来的情绪挑战。肺癌患者在治疗期间常伴随着情绪压力和心理负担，因此心理健康的支持变得至关重要。研究显示，肺癌患者中有显著比例的人会经历焦虑和抑郁的情绪。提供有效的心理支持，不仅可以帮助患者更好地应对病情，还能改善其治疗的整体效果。开展心理干预，首要任务是建立一个支持性的沟通环境。患者需要感受到来自家人、朋友及医疗团队的理解和支持。此外，专业的心理咨询可以帮助患者表达和处理自己的情绪，识别和改变可能的消极思维模式。团体治疗也是一种有效的方式。加入肺癌患者支持小组，可以让患者与经历相似挑战的人分享经验，互相学习如何应对病痛和相关的情绪问题。这种互助的环境有助于缓解孤独感，增强面对疾病的内在动力。另外，适当的放松技巧，如冥想、深呼吸、瑜伽等，也能有效减轻焦虑和压力。这些方法可以整合到日常生活中，帮助患者维持心理平衡，提升生活质量。6. 肺癌诊疗的最新进展。在医学领域，对肺癌的治疗技术和方法不断革新。近年来，靶向治疗和免疫治疗已成为肺癌治疗的重要手段。这些疗法的目标是更精准地攻击癌细胞，同时尽可能减少对正常细胞的损害，从而提高生存率和生活质量。靶向治疗根据患者特定的遗传标志物来定制药物，这种个性化的治疗方式能够有效地针对肺癌细胞的生长和扩散机制。例如，针对 ALK 突变或 ALK 重排的患者使用特定的抑制剂，已经在临床实践中取得了显著的治疗效果。免疫治疗则是通过激活患者自身的免疫系统来攻击癌细胞。一些免疫检查点抑制剂，如 PDE 抑制剂，已经被证实能够提高肺癌患者的生存率。这些治疗的成功推广，为肺癌患者提供了更多的希望。通过对肺癌患者咳嗽症状的细致观察和管理，我们不仅可以提前发现疾病，也可以改善患者的生活质量和治疗效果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注意饮食调整，保持心理健康，积极参与治疗，都是有效管理咳嗽的关键。同时，随着医学技术的不断进步，肺癌的诊疗手段也在不断完善，为患者带来更多的希望和可能。